主料前腿肉250克，辅料土鸡蛋两个，姜葱玉米粉，料酒味鲜酱油。准备时间10到20分钟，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。准备好调料和配料，前腿肉切片，倒上料酒腌制片刻，倒上味鲜酱油和盐巴，姜和葱剁成蓉，倒上玉米粉，打入土鸡蛋，用手将肉拌匀抓匀，静置5分钟。锅里烧好菜油，开始油炸。成品图一，成品图二。烹饪技巧一，放了所有调料和配料以后，不用放水。二，油炸好的酥肉容易上火，可放到水里煮汤，然后再煮上点绿菜或白菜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访问 TT Newsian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